橙色是成都地铁2号线的专属标识色，与1号线搭起城市最早的十字轨道交通骨架。它不只是一条地铁，更是成都东进西控城市战略落地的先行者，见证了城东崛起、城西成熟，也藏着规划留下的长久遗憾。2000年初，成都城市格局局限于内环老城，东边龙泉驿与主城通勤，常年依靠拥挤大巴，单程动辄1.5小时。2号线一期工程东起成都行政学院站，于2007年12月29号开工建设，目标打通主城、郫都、龙泉驿3大板块，串联火车站、商圈景区，拉近近郊与市中心距离。一期全长约23公里，设站20个，列车采用6节编组 B 型车。2012年9月16号，2号线一期工程正式开通运营，它与1号线在天府广场站十字交汇，构成城市心脏。成都地铁正式进入换乘时代。此后，2号线又经历了2次生长。2期工程分为西沿线、东沿线。西沿线从茶店子客运站引出，于2010年8月开工建设，全长8.7公里，设站6座。西浦是郫都区最靠近成都一圈层的一个城镇。2号线原计划是要修到郫都区城区的，但5.12地震后，铁道部提出灾后援建项目城关快铁，与西浦站以西规划的2号线路径重合，处于同一交通走廊。经过专家论证后，2号线西端就止步于西浦站，实现了国内首个地铁与国铁同站台换乘。地铁出站搭乘成关高铁，直达都江堰、青城山。2号线西沿的遗憾后来留给6号线去弥补了。东沿线由成都行政学院站引出，于2011年12月正式开工建设，线路直达龙泉驿老城、大面铺、连山坡等大片居住区迎来地铁，为后来东安湖建设、经开区产业发展埋下交通伏笔。2014年10月26号，2号线2期东沿线正式开通运营，至此2号线全长42.3公里，32座车站，从西浦一路到龙泉驿，把成都的东西两端彻底打通。在成都2号线运营快14年之时，居然要在半路上插个站进去，这在地铁圈还是很稀罕的。为配合成渝中线高铁建设，2号线行政学院至龙泉驿站区间停运改造，新增龙泉驿火车站，未来可无缝换乘新建国铁士林南站。好处就是东部片区的铁路客流就地集散，不用在永渠东站转2号线西段，但多了一个站，卡点赶打卡的人容错率直接降1截，坐过站的概率也比之前高不少。由于2号线早期规划设计的保守，运量已经跟不上当下100万客流，站台车厢常年饱和，但也没办法掩盖它的价值。这条城市主动脉还会继续陪着成都不断生长。